山东山西的调味，对对对，那还有皮蛋面，皮蛋面大概就是这边才吃得到而已。哦，好长啊，你可以看看，拿不到，因为它是从头到尾一条啊，然后就很扎实，因为它是全部都是手工的，对，所以很扎实，咬起来的咬劲就很扎实。用餐时间一到，有着300年历史的左营古城里头，藏着这么一间超人气眷村老味道。两个牛肉，细面。皮蛋，左营的城墙啊，是全台湾第一座。哎，对对对，比台北的什么北门那边城墙早了。边吃饭很有气氛啊，很有气氛，很有这个怀古情怀。这我是军人队伍，因为山东人嘛，从小就吃面食习惯，有种家乡味。来，请坐，请坐，几位啊？11个来，后面两桌。75岁的老板张建国从小在左营长大，祖籍山东的他个性豪爽，开过餐厅也懂吃。这间小馆是自己的老家，10多年前他和太太张翠皮卖起眷村味，因为太太是陕西人，很会做面食，尤其是这一碗皮蛋面。一整条。精髓的部分就是面粉的弹性 Q 度全部都拉展现得淋漓尽致。这边的皮蛋面其实高雄其他地方其实吃不太到了，对，那我就比较喜欢它这边的面的口感，对，加上配料，今天我是点其他的啦，不然原本之前都是点一个皮蛋面，然后再加那个回锅肉，哦，两个加在一起啊，其实是大概只有这个地方吃得到了。只有这边才吃得到的好味。张翠平从小就爱烹饪，手艺不凡，加上念护理科系，重视营养健康，从小菜柜里头的20多种小菜到多样的主食面类，甚至喷香热炒，全都是靠天然新香料做出多层次口感。我每一道菜没有味素，没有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全部天然。我觉得我做菜就是要找每一个菜的它的灵魂，它的生命，比如说葱的香气、豆芽的香气、青椒的香气，都要把它逼出来。从张翠平的言谈之间可以感觉他是用感情在做料理，即便现在有员工帮忙，他还是坚持每天早上7点自己揉面团，毕竟每条长达150公分满满面香的皮蛋面得靠真功夫。这揉就这个很费劲，对，每天都是满身是汗，因为这个是古早味的，你从做面每天你要从做面到出来成品也要花2-3个小时，所以说太费工了，一般没有人愿意去做这么传统的东西。